然后现在我们开始是做帽子的部分，然后帽子部分就选用一个红色的线，然后刚开始就需要是环形起针，然后开始4个短针，那我们就开始。1、2、3、4，然后搞定第一圈，需要引拔起立，然后开始短针加针这样。然后开始6个短针，6个短针，然后开始3个加针，然后3个短针，然后开始9个短针，然后后面就3个短针，然后3个加针，然后后面3个短针，
然后后面3个短针，然后后面继续3个短针，不6个短针，然后6个短针，不6个加针。6个短针，然后后面10个短针，然后1个加针，然后1个短针，加针，短针，加针，然后后面9个短针，然后后面就4个短针，短针，加针，然后后面8个短针，加针，8个短针，然后加针，4个短针，然后后面继续9个短针，
加针，9个短针，然后后面继续。然后后面继续钩它的一整个短针，然后后面10个短针，加针，然后后面继续10个短针，1个加针。
然后后面继续6个短针。然后后面继续12个短针。
然后后面继续最后一圈了，20个短针。然后开始有变化，一个长针，不，一个中长针，然后后面钩长针，然后在同一只目上钩3个长针，然后继续一个中长针。然后后面继续钩19个短针，然后后面就直接可以套上去就好了。然后帽子就好了。